Thank you.
谢谢谢谢。听到听到听到。我听到跟我那场 Monica vocal 可以再大一点。大家有没有看到左右两边有那个荧光的浮球人战队？这个哈都是我们的主办人大哥还有顺哥他们自己把音架上去挂的，自己背哦。然后当我看到他们两个二话不说，就是很有默默契的。一起上去爬的时候，我都快哭了。但是我在下面扶梯子，所以我的头是往上，所以我的眼泪就倒灌，然后我就呛到。现在这首歌送给他们，天地为王不远干。Thank you.
我们的江江今天稍微感冒，但是还是很用心的唱给大家听，唱给大家听，是不是要掌声鼓励一下？哦，还有一个很用心的鼓手，他叫什么名字啊？啊，有人叫唔到名呢，那我知影是叫钟宪呢，啊，其实叫钟汉呢，哎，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。谢谢大哥，不好意思，我这边那个鼓手的那一场，他唱歌比较多。很少来的。我的，是你要喝这个。靠腰啊！然后，我们为鹅阿寮准备的第一个社团节目要开始。去年秋天开始跟一位非常有才华，然后又世界上最认真的当代艺术家叫李文江合作。他是一个可以把我们的音乐变成很酷的现场影像的人。然后接下来的说，从这首歌以后的所有歌都有搭配的影像。刚刚你们包括看到的 logo 还有写的字，这个都是我们的设计师小子。他是一个可以穿蓝白拖去台北国际书展的人。然后下一首歌叫《北海老英雄》。那为什么我们在鹅阿寮要介绍北海？北海其实是台湾的东北角，东北角是一个台湾第一个设立核能发电厂地。